哎呀，机器人在4月15号的时候发布了它的 beta 更新。按照惯例，我们势必要让机器人来尝试各式各样的事情了。这支影片是4月18号所录制的机器人 beta 测试版，官方会陆续做很多修改和 bug 的修正，所以请不要把这个影片当做准确的参考资料哦。那就让我们开始吧。机器人的三维没有改变，同样都是150，它还是可以吃齿轮。不过现在吃的齿轮不会增加它的三维上限，而是需要用别种方式来增加。在画面的右边，我们可以看到机器人多了一个电荷表，电荷表一共有6格。现在的状况是我有3格电，第4格正在充电中。在正常情况下，这个电量会随时间慢慢的恢复，大概90秒会加1格。而新版机器人的大部分能力就是要靠这个电荷表来供应。其中就包含了原本吃齿轮升级来提供的三维上限加成，这个等到我们遇到的时候再说明。这边大家可以听到我身上第一个这个东西正在很吵的哔哔叫，它是新版机器人的专属物品——生物扫描仪，机器人叫它 Jimmy。它可以在机器人的专属制作栏里面用电子元件和蜘蛛丝制作，刚进入游戏的时候也会自带一个。生物扫描仪，顾名思义，它的作用是扫描生物。当附近有生物可以扫描出还没有解锁过的蓝图时，它就会发出哔哔声。大家不要误会哦，它现在在哔，不是因为我旁边有火鸡，是因为我旁边有兔子和蝴蝶。这边我非常着急，出了一个陷阱，因为扫描兔子之后，我们就可以解锁加25% 跑速的电路，而那个电路也需要一只兔子作为材料。不过，当兔子在我们的物品栏里面的时候，生物扫描仪是没有办法扫描它的，所以我只能先把它带着，以便不时之需。这边有一条软石路，我们沿着它走，看看能不能找到蛛网。如果能先拿到排箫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很简单的对各种生物进行扫描。刚好路过了陨石区，先采一个黄金，等一下可以做科学一阶。前面就是画木岭了，看看我们的目标蛛网和排箫在不在这里。运气很不错，马上就找到蛛网。这是什么？该不会是战车吧？要扫描生物的时候，我们需要把 Jimmy 用滑鼠右键放置在地上，放置出来的 Jimmy 会进入跟随者的状态，并且在靠近能够扫描的生物的时候，它会主动的想要靠上去扫描。在扫描生物的时候，Jimmy 的脚下会出现一个圆形的虚线，玩家必须要待在这个虚线内，Jimmy 才会继续扫描。如果走出去的话，扫描就会被中断。而被扫描的生物必须在比这个虚线范围内距离 Jimmy 更近的地方才能够被扫描到。新版机器人有一个新的特性，就是齿轮怪对它的仇恨距离会比较短，所以即便我这么近的距离靠在那个发条战车旁边，他都没有对我发动攻击。扫描结束后，吉米会落地，并且进入一个可以采收的状态。在落地前还会掉落一些生物数据。为了要采收吉米，我们必须要先把战车引开。采收了吉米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学会由扫描发条战车来解锁的电路。而生物数据也是我们要合成电路所需要的材料之一。至于为什么看到发条战车会这么开心？刚刚有提到扫描兔子可以解锁一个加25跑速的电路，不过机器人的电荷表只有6格，而兔子解锁的那个电路本身就占了6格的电荷，也就是装了那个东西之后，我们就没有办法再装上其他东西了。而由发条战车解锁的这个电路是兔子的升级版，跑速电路2.0，把原本需要占用6格的电路变成了只需要占用2格，这样我们就可以同时装备更多的电路。所以你知道提尔斯看到发条战车的时候为什么这么爽了？很爽，很爽！过去，吉米，快点过去！刚好时间来到了黄昏，旁边的鼹鼠全部都出来了。扫描鼹鼠可以解锁一个鼹鼠帽的电路，鼹鼠算是开局的时候最容易扫描的生物了。如果是黄昏的话，你只需要放一颗石头吸引它。哇，另外一只鼹鼠也跑过来。等到他开始捡东西的时候，先把石头捡起来。当他出现了这个收手收的动作之后，再把石头丢出来，重复这个动作，直到 Jimmy 的扫描完成，
就可以很轻松的解锁鼹鼠的电路。如果是白天的话，也可以直接拿铲子把鼹鼠洞挖掉。白天出来的鼹鼠会在地上睡觉，居民也可以很轻松的扫描它。由鼹鼠解锁的电路等同于鼹鼠帽的效果。要制作它，我们也需要一只鼹鼠。抓到鼹鼠之后，就可以在机器人的专属制作栏里面做出这个夜视电路。夜视电路它需要占用4格的电荷。由于我们接下来的目标是直接冲进遗迹里，所以最理想的状态就是夜视电路4格，剩下的2格可以装跑速 2.0。我这次遇到的开局可以说是非常的完美，所以你就知道提尔斯看到犀牛的时候为什么这么爽。把旁边的猪屋拆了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可以来出科学二阶了。刚好有一只蝴蝶飞过来，我才想起原来我还没有扫描过蝴蝶。由蝴蝶来解锁的是血量电路 1.0， 占用1格，增加血量上限50。原本要先做科学的，不过我想起了兔子也还没扫描，所以先去旁边扫描一下兔子。居民在扫描兔子的时候是会吓到兔子的，但是居民的移动速度又比兔子慢，所以追着兔子扫描的成功率很低，除非你能够把兔子卡在海边边长达10秒。因为赶时间，我是直接用排销暴力破解。正常状态下可以用陷阱抓兔子，把它放到墙里面或者是放在船上，就可以简单的扫描到它，或者是用冰杖把它冰起来也可以。再简单一点的方法，可以把它的兔子洞挖掉，这样天黑的时候它就会趴在地上睡觉，可以简单的完成扫描。因为做那个加速电路 2.0 需要一个齿轮，但是我又舍不得杀那个帮我解锁了电路 2.0 又帮我撞了一大堆资源出来的发条犀牛，所以我打算去沙漠里面翻一些风滚草，刚好也可以顺便收集一下草和树枝。没有，没齿轮。真的要齿轮的时候，其实没有那么容易翻出来，可能挖坟几率还高一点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还是要草跟树枝。这边收集一下之后，我们真的没有就去杀战车吧。一路翻风滚草翻到天黑，我们可以把刚刚做出来的鼹鼠帽电路装上去了。虽然理智是满的，但我们还是得装上去了。鼹鼠帽电路在测试版刚开始的时候是黄昏跟夜晚都会启动的。如果大家有在白天或黄昏的时候戴过鼹鼠帽，应该会知道那是一个几乎让玩家眼睛瞎掉的画面。不过在我剪辑这支影片的时候，官方已经把鼹鼠帽更新为只有夜晚的时候会启动了。不过在地底的时候还是会全天候启动。绕着沙漠走了一圈，翻遍了所有的风滚草，结果没有翻出齿轮。虽然舍不得，但我们也只能动手了。对啊，他帮我砍树，给我扫描，还给我猪人的那个肉肉，我舍不得杀他啊。先把那个一直说要出但一直还没出的科学二阶出出来，解锁一下武器和防具。哎呦，来。不是我想要的啊，你可不可以有点反应啊？哎，你好友善哦。哎，哈哈，哎，不想伤害我，可恶，我就没有其他可以获得齿轮的方法吗？对不起。我的朋友啊，我会永远记得你的。不如我们就在这里盖营地吧。哦，我的眼睛。那么我们已经凑齐了所有加速 2.0 所需要的材料，现在就可以把它做出来了。装上去，把身上不需要带的东西先丢在这里，就可以准备下遗迹了。来到地底之后，无限的鼹鼠帽全视野变成一个非常非常非常大的优势，再加上比其他角色快 25% 的跑速，在第五天的时候我们就已经找完蓝蘑菇森林和哈奇，我们就可以大摇大摆的走进遗迹里了。有蛮多人问过我，为什么我的鼹鼠帽看起来和他们的滤镜不一样，
其实理智会很大的影响我们透过鼹鼠帽看到的世界。当我们理智高的时候，画面上基本上只有红跟黑；而当你理智越低，你透过鼹鼠帽看到的世界就会越清楚。有一只爬行朝我爬了过来，蝇怪也是居民能够扫描的生物之一。由蝇怪来解锁的是理智电路，增加理智上限75，每分钟加2的理智，需要两格电路。在我录影的时候，是只有由理智产生的爬行梦魇和聚会梦魇可以扫描。不过现在已经更新成理智和登座产生的蝇怪都可以扫描了，而且由登座来产生的蝇怪能得到的数据上限也更高。地底突然间飘起了小雨，大家可以看到在机器人的湿度上面有一个电线，机器人现在不会再单纯的因为淋雨而扣血。当湿度超过这条电线，也就是20之后，机器人就会开始漏电，大约每20秒会漏掉一格的电。如果电荷表的电量不够，装在上面的电路就不会有效果。而如果机器人完全没有电了，原本应该是漏电的部分就会变成扣18滴的血。迷宫欸，我们先去迷宫，趁我还有电。那等一下一定会漏电，这雨下成这样。啊，雨停了，nice！我没有漏电，运气真好。昨天有人说打齿轮马可以拿到，很快拿到齿轮，刚好这里有野生的，只有一批的，我们可以霸凌它。要不然军事广场那个我根本不敢打，那个这么多。居民也可以扫描远古犀牛，远古犀牛发条战车和遗迹的破损发条战车，它们三个解锁的电路是一样的，所以这三只只要有扫到其中一只就可以了。不过它们的生物数据上限是不一样的。虽然我知道远古犀牛其实很难扫，但是我还是有试着想让居民扫描。好啦，不给居民扫了，我的天哪，到底在干嘛了？他扫 BOSS 要20秒，或者是我们可以这样，哎，你扫，你扫，等下哦。哎呀，好，冰杖不够了，那个影怪，没事，白浪费我一根冰杖。听到暗影触手的声音，我就想跑，那被打到我就完了。啊，没有撞到，这一根吧。大嘴来了，OK，他死了。大嘴来了，真正的地震也来了，好痛！怕爆，怕爆，怕爆！哦，碎石啊，碎石二，碎石三，不要再被碎石打到了。好，开箱。哦，我们光换新齿轮，赞赞。因为齿轮怪对机器人的仇恨范围比较小，所以如果我们带着哈奇走来走去的话，哈奇会非常容易成为齿轮怪们的目标。所以机器人带哈奇的时候要更小心一点。不过我们也可以反过来利用这个特性，必定生成在八雕像旁边的双主教，可以稍微靠近他们一点。这个距离哈奇就足够引起他们的仇恨了。当哈奇帮我们吸引住其中一只主教的仇恨的时候，就不需要特地把两只主教拉开，可以先杀另外一只。而因为机器人在遗迹有比其他角色多的和谐手段，所以我连冰杖都没有准备，直接开打。如果只是要踩远古雕像的话，机器人可以连这两只主教都不用杀。只是因为我们要打帝王蟹会需要8个紫宝石，所以我需要拿这边的主教来凑紫宝石的数量。
新版机器人下移机只能说舒服。哇，我们瞎了，不该回理智的。我下移机头部居然是空的，本来是鼹鼠猫跟头盔在抢位置，我现在头部装备居然是空的，有够好笑。因为我预计要在15天前打完恐怖之眼，所以遗迹资源够，其实我没有留在这里的必要了。但是我还没有找到完整祭坛，所以只好就地修理圣地这边的破损祭坛。要打月王的话，我们要做三根幻星、一只绿杖和一个绿宝石项链上去会比较方便。我个人的习惯是还会再加上城宝石项链和魔光。图勒甲和图勒盔则可以看图勒矿的数量去决定要做多少，因为没有米修斯的箱子可以让我堆遗迹的宝石，所以我打算直接把哈奇跟遗迹的东西留在这里。然后我们要赶快上地表去找泰拉瑞亚了。从蓝蘑菇森林的落水洞上来，刚好在一座森林里面，看起来这里是小猪村森林。因为看到了花瓶桌，所以 Chester 有大概率会在猪村森林的小沼泽里面。我们沿着道路找一下。在第十天的时候，即便是森林也很难看到三级蜘蛛巢，但是我却在路边看到了一颗，觉得很可疑，所以就靠过去看看。没想到真的被我找到了泰拉瑞亚。要什么有什么，为什么这么爽啊？不过这个蜘蛛，好。好，我先拿这个就好。我没有能力了。做什么呢？哎，老泽，如果你们看到缺色，记得帮我大叫一声。得到了，我看到了，在这里。大嘴来了，我要大叫咯。哎，我的 Jimmy 是不是掉在地底啊？对耶，我刚刚忘了把它收回来，下次再去捡它。把 Jimmy 放出来之后，它会是跟随者的状态，所以它是会跟着我们跳虫洞的。如果跑得太快，它也会像大部分的跟随者一样，直接瞬移到我们旁边。不过如果是上下线或上下地洞的话， Jimmy 是没有办法跟着我们的，它会掉落在原地，直到有人去回收它。机器好像挺好玩，还不错啊。目前为止除了有点 bug 以外，其他都很好。回到我们的二阶旁边，可以拿出我们开场时自带的另外一样工具，电路拆除器。它可以在专属制作栏里面用树枝和原石合成，用途就是让我们拔除身上的所有电路。就算装了复数个电路板，它也不能够单独拆下来，只能够一次全拆。而且无论你的电量是多少，只要是你有装电路板的位置，那边的电就会随着电路板被拆除而流失，需要给他一点时间才能回来。现版本的机器人也可以通过打雷、触摸有充能的避雷针、触摸维诺娜的发电机来充电。和以前一样，通过外力来充电会消耗理智并恢复血量。不一样的是，现版本的机器人不会再因为被雷打到而进入过载状态。现在这些能力也全部都要靠电路板来取得。天黑的时候我们要打恐怖之眼，但是秋天的天黑很短，一天我们打不完，所以白天的时候要带着泰拉瑞亚跑地图。现在的主要目的是确认几个虫洞的位置以及他们通向哪里，这样才好决定临时营地的点。回到地表之后，我们就不一定要带着夜视电路，尤其我玩的时候它又会在黄昏的时候打开，非常的伤眼睛，所以我就装了三个加跑速 2.0。 加跑速 2.0 装第一个的时候是总共加 25% 的跑速，装到第二个是总共加 40%， 装到第三个总共加 50%， 也就是你装越多个它的效果会递减。因为暂时我也没有更好的电路要装，所以我就装了三个加跑速 2.0， 我甚至还带着魔光跑地图。最后我们还是决定落脚在朋友这里，因为他附近有三个虫洞。打恐怖之眼的第三天，我们凭借着超级作弊的跑速完胜。我们预计要在31天满月的时候
把基座的那三个齿轮怪敲开，拿到他们的素描图。在跑地图的时候，我已经有找到基座、主教头和犀牛鼻，不过还没有找到骑士头，所以我会花一点时间找一下。我们先去打龙吟，我要预防我的蓝蘑菇烂掉，所以这边从这边给它绕过去之后，先去打龙吟。哎，码头 ，nice， 切特，功成身退，回家喽。下一步是打龙吟。众所皆知，我的 boss 都打得非常烂，但是我没有准备足够多的回血食物，所以这边我们要用一个妙计。我们先把跑速 2.0 全部拆下来。顺带一提，这些电路板是消耗品，只要把它装上去又拆下来，就会消耗耐久度。不过每次拆下来是掉固定的耐久度，所以如果固定插着几个电路板不常拔下来的话，是不太会消耗的。刚刚说到我们要用一个妙计，增加血量上限的电路和以往的大力士有点像，装上电路的时候，它会把你的血量等比例增减。比方说我现在有 95% 的血，那么我装了一个血量电路之后，我的血量上限增加到200，那么我原本拥有的这个 95% 的血量就会等比例上升，也就是变成190。所以我可以在满血的状态下装满血量电路，来得到免费的300滴血。而我平常戴猪皮盔打龙吟的状况，就是我会用掉一管150滴的血，再加上大概300的回血食物。所以装满血量电路之后，我应该要可以在死掉之前打死那个龙吟。打完之后再把血量的电路拔下来，就可以用比较少的回血食物，在打完龙吟之后拔血回到150。有人会问我，打龙吟的时候装跑速不是会更好躲吗？其实并不一定，因为龙吟有一个很可恶的设计，就是如果你太早跑出龙吟的攻击范围的话，那么龙吟就会开启边飞边打的模式，也就是它可以一边移动一边进行攻击。所以打龙吟最重要的反而不是跑速，而是你知道在你现在的这个速度下什么时候要躲开龙吟。所以不要用和自己习惯的速度差太多的速度去打龙吟，反而会更好一点。当然这是因人而异，有些人什么跑速都可以，但是我不行。那么大家应该有发现，我的 Jimmy 非常的想要扫描龙吟。没错，龙吟也是一个可以扫描的生物。扫描龙吟可以解锁一个保暖电路。我录影的时候，这个电路是只能通过龙吟来解锁。不过后来更新成扫描火狗也可以解锁了，因为 Jimmy 在扫描生物的时候几乎会贴在那个生物身上，可是 Jimmy 的圆圈范围大概只比龙吟的攻击范围大一点点，而且 Jimmy 扫描生物只要10秒，但是扫描 boss 级的生物却要20秒，所以要在一边走位的情况下让 Jimmy 完成扫描是一件非常困难的事情。不过我在第一次试玩的时候是有成功过的。哦吼，他扫好了。虽然直接站撸给 Jimmy 扫描也是可以，不过那样会有点痛。反正打龙吟的时候，我们终究是会吹排箫，所以趁龙吟在睡觉的时候扫描会是比较好的选择。不过一次排箫的时间不够扫描完，所以如果要安全的扫描完的话，必须要连续吹两次排箫。我刚刚被生气的龙吟拍了两下，所以我的 Jimmy 才会在一次排箫的时间内就把它扫描完。搬东西，你把扫影怪，他在旁边。啊，他不见了！他看到我把烂东西放出来，他要赶快跑了。OK，Nice， 结束了。那么今天这支影片就到这边结束。因为和大力士汪达不太一样，机器人的电路自由度很高，
要怎么利用是由玩家自己去决定的，所以花了比预期还要多的时间来做讲解。我们将这个机器人更新实测的影片分为上下两集，想要关注更多 Don't Starve Together 的资讯，不妨订阅我的频道并打开小铃铛，也欢迎加入会员支持我们，感谢各位，马丹呢。